好你的钱跟胃，跟着我们游走澳门跟珠海。澳门美食跟葡萄牙有着混血情缘，这段故事要从400多年前说起。澳门美食兼容并蓄，这里吃得到正宗葡国菜。葡萄牙人其实很懂的是海鲜的哦。澳门美食威名全球，有样点心你非吃不可。这是我第一次吃到最好吃的蛋挞哎。我们转战对岸珠海，挑战又麻又辣又香又油的香辣蟹。都不辣，但现在真的有太辣。哦，可能他给你们的应该是。现在跟着我去瞧瞧澳门珠海的经典美食。2009年到底是一个怎么样的年呢？也许对某些人来说啊，是刚满20岁要登大郎的一年；也许又对有些人来说是忙了一辈子要退休的一年。可是对我而言非常有意义，因为它是我加入美食大三通以来走过第10个国家的一年。但是2009年对于澳门来讲意义更是重大，因为在1999年以前，澳门是属于葡萄牙人的。1999年以后，它就回归了中国。到今年是10年了，没错。为了庆祝这10周年，我们特别要找寻历史，到底葡萄牙人在这400年里面留下了什么样的美食呢？你问我啊，我当然不知道啊。没关系，我们有詹姆士来的吗？是。准备好了，好，马上把现场交给人在厨房的詹姆士。5、4、3、2。Great！ 我们现在就是在一间葡国餐厅，就是葡萄牙式的餐厅哦。现在在我的右手边这位是这边的主厨。Hi, my name is James. Nice to meet you. Great. Who is? OK. 今天我们会点的5道菜，其中他会示范2道菜哦。OK， 那 begin start。哦，这个是沙丁鱼，沙丁鱼，沙丁鱼是不用把鱼肚取出来。And grill. OK。我们来，wood fish， 这是 codfish， 就是鳕鱼。这是葡萄牙文的话叫做巴嘎料。对，就是鳕鱼，腌过的鳕鱼。哦 ，grill。OK， 来这边，刚刚那边是做了腌的鳕鱼下去烤，跟沙丁鱼下去烤，而且很妙哦，它刚刚的沙丁鱼没有解冻就直接下去烤。Olive Portuguese, very good. Olive， 哦，葡萄牙的橄榄油我倒没有试过。Very good. 橄榄的味道很重啊，来放点大蒜进来。Portuguese， 哦，葡萄牙人呐、啊，在地人呐、啊，当地的人做当地的食物，这样就对了。在澳门不仅能品尝特色小吃，同时也能感受到多元饮食文化背后蕴藏的历史气息。当葡萄牙人在400多年前踏上澳门这块土地时，带给澳门人的是独一无二的饮食文化，两者之间所发展出中西合璧的葡国菜，可以说是澳门的品牌代表。我想这就是饮食文化最有趣的地方。澳门这个地方虽小，但是蕴藏着丰富的美食。对我来说，澳门菜就像是文化包容的美食谱系，永远都不会腻。今天跟着我们来趟澳门式的葡国美食之旅。我说詹姆士，你瞧出什么端倪了没啊？Green pepper and red pepper， 这个红椒跟甜红椒跟这个绿青椒了。Potato， 马铃薯，番茄。哦，你就是我问他说，难道你这个薯番那个马铃薯不下去炸一下还是什么？葡萄牙人是不太下去炸。好，兄弟。好，来 fish。萌萌改。fish 萌萌改。OK fish。他用的是海盐，粗盐。哦，跟一般我们在台湾的餐厅其实不太一样，就是简简单单的沙丁鱼料理。沙丁鱼其实在日本也很常吃。哦。一般是拿来做罐头，或是在欧洲也很常用来做罐头。那这边就直接下去烤，味道不知道怎么样，帮你粗盐下去烤。The, don't you need any like lemon juice or something? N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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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only salt. 只有盐烤而已，哦，只有盐味，这是葡萄牙式的吃沙丁鱼的方式。模具出来了，把青菜放到中间来。哦，对头。
葡萄牙的这个食物也是摆盘也是非常在意的。葡萄牙这个靠海的国家，最著名的就是海鲜料理。他们秉持用最好的食材做最好的菜，简单朴实的葡国菜就跟葡萄牙人的性情一样，既平和又顽强。我想葡国菜最大的魅力就是它加入了当地人的热情。由于葡萄牙过去是航海王国，他们擅长用海鲜与海盐做搭配，创造出简单味美的特色菜。每到一个殖民地，更是会结合当地的饮食文化。葡萄牙人顽强的个性带给他们丰富的美食资讯。美食众多的澳门，在经过葡萄牙殖民后，不只融合了两国的风情，也发展出独特的美味料理。我第一次吃葡国菜，竟然不是在葡萄牙，而是在澳门。哎，到底澳门这个葡国菜的感觉是什么呢？马上为大家来介绍一下。你之前吃过葡萄牙菜吗？没有。没有，我也是第一次。我也是第一次。真的、哦。不过这个葡萄牙菜，目前我看到给我的感觉，它是非常鲜艳。鲜艳，色彩鲜艳。每个菜都色彩缤纷，这完全是靠我们左边这位大厨。Nice to meet you, Louis. Nice to meet you. Oh, it's my pleasure. 对不对？我没有讲错吧？对对对。Yeah. You think one of the first we have to eat? Is this kind of like ham? 哦，真的。就是要盐火腿啦，盐腌这生火腿。哎呦，很有嚼劲。怎么样，咸不咸？我也很咸。哇，这跟上次我们去法国吃的这个盐腌火腿完全不太一样哦。我知道为什么他让我们先吃了，因为吃完之后，一种盐味在嘴巴里就会很有食欲。哦，唾液一直分泌出来。对啊，我现在唾液一直分泌耶。OK。哎 ，No please。哎，他把螃蟹里的蟹黄哦，这是蟹黄吗？蟹黄沾面包就很感人。哎，这个好特别哦。哎呦，怎么样？感人呐！真的吗？嗯，好吃。我是大声。哦，你吃到差不多咬到第三下，那个蟹膏才味道出来，有没有出来？有没有？嗯，这个其实就是他们那个 appetizer 来。也是 this kind of like appetizer。他吃的超认真，好可爱哦。We got starter. No good. Kind of like starter.哦，开胃菜是不是？开胃菜啦，开胃菜啦。哦，这个很特别。How do you speak Hansen? Bonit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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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You bonita. 我 bonita. Yeah, 我 bonita. Bonita. You bonita. 我 bonita. You. Yeah. 想要称赞他帅，却搞两个。你现在为他为了干什么？你们问他下一道要吃什么？那你们再聊下去，我想你们要不要先拍一个，我这边先吃了。詹姆士，我这是促进国民外交哎。澳门独特的地理位置还有历史背景，开启了它多元文化的色彩。四百多年的历史里，看见的是中葡两国人民的融合与尊重。色彩鲜明的葡式建筑，更为澳门带来源源不绝的生气。走在澳门的街道上，真的会有时空交错的新鲜感呢。回归到葡国料理上，这道葡式腌腿是店内招牌煎前菜，它的特色在于肉质比较干，而且有着浓浓的烟熏味，重点是很有开胃的效果哦。不止如此，葡国菜的另一项特色就是丰富多样的海鲜。光看我跟詹姆士啃螃蟹的模样，就知道这螃蟹的肉质有多鲜多美味了。葡国菜还真是不错吃呢。哦，哎，这样子的烹调沙丁鱼很圆。哇，真的哎。哦，有内脏的。跟秋刀鱼很像，感觉那个纤维感觉很像。这么说，葡萄牙人其实很懂的是海鲜呢，哈。而且我刚刚问你说，葡萄牙式的做法有什么特别的地方？原汁原味。对，你说原汁原味。原汁原味，他们用的是海盐。海盐。海盐，所以他刚刚有讲，他们只是用非常好的盐去提它的味道而已。哦。所以刚刚我们在做这个沙丁鱼的时候，它事实上就是外面撒一点海盐下去烤。嗯。我后来问他说：“你要不要加点柠檬汁？”他说：“不用。”对，我们平常吃沙丁鱼会加柠檬汁哎。对，我们平常吃秋刀鱼也是加柠檬汁，可是它这个完全没有，所以你可以吃到鱼的原汁原味。And the next， 我最期待那个，它是鳕鱼，可是它用葡萄牙式的腌制的方法。葡萄牙式的腌制。
陶阳，所以他们有一个特殊的名词。名词。对，这个名字就叫做马介鱿鱼。它不是原鳕啊。腌过了。好扎实哦。咬一直咬，这咀嚼感觉比较像是鸡肉。你讲的很接近，可是毕竟还是它介于鱼肉跟鸡肉的中间。是，就是那感觉，就是那感觉。这个擅长航海的国家，很懂得用腌制的方法来保存食物。马介鱿鱼是葡萄牙常见的料理，是种用盐腌制的鳕鱼，做法多样化。据说它可以做成上千种食谱。将处理过的盐鳕鱼搭配清爽的马铃薯一起享用，滋味竟是意外的合拍啊！而味道浓郁的烧沙丁鱼更是葡萄牙人的最爱，撒上粗盐直接烤，没有复杂的酱料，简单的烹调手法吃出沙丁鱼的甘甜，原汁原味就是葡国菜的表现。吃葡国菜让我深切感受到葡萄牙人的真挚情感啊！我说我没有吃过葡萄牙菜，但是我现在发现有一道菜我就吃过啊，就是它。饭嘛，辣味饭嘛，这个是港式料理嘛。这个是葡萄牙菜吗 ？Is this the 葡萄牙菜吗？你要帮我翻译嘛，好不好？我其实不瞒你说啊，就是那个葡萄牙那个字，我翻我念不太准。真的假的 ？Portuguese 啊 ？Portuguese？Portuguese？Portuguese？Is this Portuguese food？ 哎？这是葡萄牙菜，每次都不知道。怎么会？它不是辣味饭吗？看这个菜单上面是写这个葡萄牙式的鸭饭。鸭饭啊？对。可是、啊、我看到鸭肉了。对，可是我没有吃过，我也不晓得它到底什么。因为它上面放那个辣肠，我真的以为它是辣味饭。这个饭很香，很特殊，对，香味。鸭油来的吗？鸭油。鸭油。The black oil in this。Rice, yes. 我想他懂。我要问的是，鸭油有放在这个饭里？鸭油 ，Yeah. This, this, 鸭油。No, no, no. I mean, 大鸭呱呱呱。You, this oil. You mean any duck fat? You put inside make to the rice. 对呀。鸭油，第一次初体验哈，其实葡萄牙菜很好吃，很好吃，对啊，有种平淡之中的奢华，这不对，就是平易中见伟大，是不是？哦，或者是原汁原味，哦，平易中见伟大，对。哦，你真的是我 always 哎，我一直讲就是那感觉。但是我还有个疑问要问大厨，就是、嗯、How long you stay in Macau? Seven years, really? 嗯。So 我们很有缘哎，我们的相遇竟然不是在葡萄牙，是 in Macau。缘分怎么讲？没有这个，没有这个字。我用日文我可以讲，因为我知道。It's very。Nice to meet you. 我们呢，一个多元的社会，有着多元的文化，当然也有多元的美食。但是澳门的美食有这么多，真的扬名立万，在海外非常有名的只有一样东西。怎么说呢？猪扒包，台湾人、香港人很喜欢，可是不见得老外喜欢哦。它的炖煮这个牛杂呢，老外有的不敢吃内脏，也不敢吃。只有一样东西，它是非常好吃。非常有名的是什么呢？就是它。就在马路对面，詹姆士记者为我们做特别报道。而现在呢，巧巧我就要为大家来揭晓，到底是什么扬名立万、大家都爱的东西呢？答案就在里面。走。哇，人潮很多哎！来问一下，到底是卖什么？是你啊！我说 Kiki， 我今天在排队了。对啊，这家店是在卖什么的？蛋挞，不是蛋挞，对啊，难怪嘛！我说台湾、中国所有亚洲人跟外国人都爱，是不是蛋挞来的？你们好 ，Hello， 你们好，你们从哪来的？哦，欢迎，台湾啊，台湾啊，真的吗？是
在说跟我先生，因为你是台湾来的，对，因为这几年都住法国啊，然后你们是住法国，对，我这次来才一直在电视上看到你，一下子忘记你叫什么名字，这本书是不是你出的？我不是哎，是两个，我没有出哎，因为我都住法国，那就刚回来几个月，所以你也在台湾，也住了20年，也住台湾，对，有买蛋挞对不对？刚刚买蛋挞一定要热，你怎么会知道来这边买蛋挞？20年前我住过。住过澳门，所以这家20年前就很有名了。然后移民到台湾，又嫁到法国。哎，我觉得我们节目真的很有缘，到哪都可以碰到台湾人。所以我刚刚跟他说，一定要热的，一定要热的吃才好吃。好，谢谢，谢谢，拜拜。好热情哦，一时之间不知道该怎么办。嗯，有没有看到？猜一下时间，又排起队来了。生意真的很好，然后就。来澳门不吃蛋挞你就逊掉啦！葡式蛋挞起源于葡萄牙，是葡萄牙人的传统食品。其实蛋挞对葡萄牙人来说是道再平凡不过的甜点，它代表着葡萄牙人的家常。后来葡式蛋挞从葡萄牙漂洋过海来到了澳门，并且在这里发扬光大。更正确的说，是一对夫妻为葡式蛋挞带来了无限商机。听当地人说，这间位于路环的饼店是葡式蛋挞的创始店，老板结合了中葡蛋挞的优点，经过改良就成了现在广受好评的澳门葡式蛋挞。好的，继续请马路对面的记者詹姆士为我们做连线报道。你好啊，你好，这边吃个蛋挞来呀，好不好吃啊？我们台湾人，台湾人呢？怎么样？既然是台湾来就好聊了。对，你觉得这个澳门的蛋挞觉得怎样？好吃，好吃啊！我吃到你们台湾人，我也觉得很妙啊。为什么不去肯德基买回来就吃呢？你觉得不一样啊？到底啊？对啊。真的吗？真的。哎呦，你还有，我可以给我吃一个看看。当然可以啊，来。台湾人就是有人情味，完全跟台湾的蛋挞不一样。第一，它的温度非常非常热，你吃下去第一瞬间它有点烫舌。你觉得口感上最大跟台湾哪边不一样？比较便宜，对不对？不会啦。真的吗？我觉得它这边比较贵。这边比较贵，这边你买多少钱？7块。台湾多少钱？台湾20吧，这个是7块，是澳门币。我17、28了。对啊，里面心比较绵密。你们是同学吗？还是同事？同事啊，在哪个公司上班？啊，没有。啊？那不能讲是不是？啊？可以啊。哪个公司上班？哦，捞到宝了啊！はい。初めてマカオ来ましたか？初めて。第一次来。これ日本でも有名ですか？初めて。結構味はどうですか？美味しい。美味しい。我跟他说他们第一次来澳门，我说在日本很有名嘛，他说他其实他没有吃过，他吃他觉得很好吃。なんか日本に似てるものがありますか？これの。なんかあるね。あるね。なんか例えばストベリータオとか、タオとか。これがエッグタオルというね。他说在日本差不多有像这种草莓的蛋挞，草莓塔跟这个很类似这样。美味しいですか？美味しいですか？どこから来て、日本のどこから来ましたか？兵庫県、神戸。あ、神戸か。この神戸は関西の方ですよね。他们从神户来的啦。でもこれは日本では有名ですか？食べたことないですか？あ、味は？美味しいです。日本人也不晓得，でもどうしてこの店行きますか？あ、すいません。ツアーガイドで紹介したんですか？哦，是导游介绍他们来这边买这边的蛋挞吃的，每个人吃都非常满意，而且他们都说下次还要再来。哎，是不是？蛋挞它是没有分国界的，好吃的东西它就是好吃。能够满足日本女生挑剔的味蕾，葡式蛋挞真的够格。随性惬意，这是吃蛋挞的最佳心情写照。根据我的观察，葡式蛋挞特别讲究食材与烘焙技巧，纯手工制作，每个步骤都经过层层把关，这样才能够制作出皮酥馅香的蛋挞。蛋挞的外皮主要用酥油、鸡蛋和面粉做成的，而内馅则是以鲜奶、蛋黄跟砂糖为主。除此之外，塔皮、蛋液与焦糖的比例、烘烤的时间与温度拿捏也很重要，这些都影响蛋挞的美味与口感。我想巧巧应该会爱上蛋挞的滋味，好香啊，而且热腾腾的，这一定要趁热吃吼。嗯，你看葡式蛋挞最漂亮的就是这个，看这
个焦黄焦黄，加糖，这是焦糖哦，难怪会有这个颜色，而且油亮亮的。先来吃一口，好棒！这是我第一次吃到最好吃的蛋挞哎，它那个酥啊，然后里面那个软嫩。因为有时候蛋挞吃下去最怕就是那个皮不酥，皮吃下去然后觉得哎，好像那个脆口度不够，吃这个好香哦，而且里面呢、啊、蛋挞就是要这样黄嫩嫩的，有没有？嗯，自己有常吃吗？有啊，有常吃了。葡式蛋挞荣得我乔氏甜点榜的 number one， 又油又香又滑又嫩，太好吃啦！来自英国的安德鲁在葡萄牙吃到传统点心蛋挞后，就决定在传统食谱上加入了自己的创意，重点是还有英国式的糕点做法哦。哦，刚出炉的蛋挞外皮酥脆富有层次，一口咬下，松软的内馅马上在嘴里化开，还飘着浓浓的焦糖蛋香味呢。不过葡萄牙传统的吃法是撒上肉桂粉，让蛋挞更加香甜醇厚。喜欢挑战甜点的你绝对不能错过哦。从澳门来到珠海呢，其实有三种方式，第一种坐车，第二个坐船，第三个就是我用的方式找路。没错，我要从澳门呢走到了这个拱北口岸，也就是珠海。但是要记得哦，你在出关的时候要用护照，入关的时候要用台胞证，而且非常非常简单，你只要出关入关，我的天哪，就到了珠海了。喜欢吃美食的你，你就可以一次享用两个地方的美食，真是太方便了，用走就可以走到嘞。珠海我来啦，大吃特吃哦！没错，带大家吃好料是我们的义务。这一趟行程遍布澳门、珠海两地的特色美食，就是要让你加个冰鬼。不用怀疑，从澳门走到珠海真的只要20分钟，只要准备好你的护照跟台胞证，轻轻松松就可以游走两地。如果怕累，还有船跟车子任你选择哦。这座新兴的海滨城市最大的特色就是宁静悠闲、得天独厚的地理位置，让珠海人发展出一套属于自己的生活方式，那就是住海边、玩海面、吃海鲜。到底珠海人都吃些什么呢？好料又有哪些呢？去看看吧。朱小飞哥啊，我们来这个珠海一天也有两天了。对啊，这两天其实吃了不少东西啦，可是说真的我还搞不太清楚珠海到底特色美食是什么。珠海的特色美食最主要的以海鲜为主，除了海鲜以外呢，我们全国各地的特色菜在珠海都可以吃到。各地的特色菜？对啊，像湖南、四川、重庆、新疆，对啊，像这一排菜馆，他们是餐馆来的，都是餐馆。对对对对。为什么珠海有这么多其他省份的人来这边呢？因为珠海怎么说呢？珠海真正的本地人，都留在珠海。然后现在珠海的本地人大部分都来自外地，反而本地人比较少，外地人比较多了，对对对对对对，是这个意思吗？对 对，因为这因为珠海的流动人口也比较大。嗯，然后你看一下这边，你认为哪一家比较会有特色？比较有特色。对啊，你就看这个招牌啊，这些你眼看上去都很漂亮啊，而且。那服务员都在外面吆喝的，他们想上去，他们有这样的。像这样四川的这个香辣蟹，就会比较有特色。以前服务员，然后还有那个收银老板，都会理发，都是光头来的。骗人！真的，可以进去看一下。老板、服务员都理光头。对对对，你今天是为了要带我来吃，特别把头发剪短了一些。没有，这个是我自己本来形象。他本来的特色。来，我们可以进去看一下，看有没有光头。光头服务员，哦，这阿飞肯定在诓我。
珠海的美食除了众所皆知的海鲜外，来自全国各地的招牌菜也成了这里的特色。听阿飞说，这是因为珠海是大陆早期开放的四个经济特区之一，许多到珠海工作的外地人特别想念家乡菜，所以各地菜的餐馆一个一个开，也就变成今日的独特景象啦。哇，珠海人也太有口福了吧，光是这一条路上就有好几家餐厅可以选择，哎，我看跟着当地人吃准没错啦。欢迎欢迎，罐头香辣蟹。他怎么感觉有点凶神恶煞，感觉后面有偷藏枪，跟他问一下。你好你好，是啊，我们这里是罐头香辣蟹嘛。哦，真的，所以你是活招牌来了。哎，对对对。是哈。哎，你是这里的，在这边工作的。哎，对对对。所以来这边工作都要剃光头啊。对对。牺牲很大。你好，你好。你好，你好，你好，你别请。好好好，谢谢。等杀完蟹之后呢，就可以开始做了。哎，你是哪里人？台湾。我再给你一次机会。你是哪里人？台湾。台湾打。那你有台语吗？应该不叫台湾打，新疆不叫台湾。发生什么事啊？这是在珠海一直遇到台湾人的，现在在厨房都遇到。哎，我们这边用的是什么样的蟹？缅甸蟹。缅甸蟹是不是？是是是。在台湾我们吃哦，我们都用大砂锅啊，或者是砂锅。这边其实也跟砂锅很像。对，很像，很像。肉质很饱满。对对对，那开始炒吧，我们来。我觉得这样的泡芙，说实在，真的是这个中国料理里面，中国菜里面最大的发明，因为需要大火的快去烹煮它。你看，所以说它就来了。我这个是香辣油。对对，放现在放什么？放大蒜就可以了。这个是什么？这是什么？豆豉野餐椒。那这个呢？野餐椒。这是胡椒粉。哦。很呛哎哦，对，很呛又好吃。三师傅，你要吃的辣一点还是不辣一点？哦，你刚刚叫我是叫我吗？是，我其实没有关系，我是我辣辣不辣都行啊，就是我需要它的呈现的味道，真正它的味道。是，只要因为台湾人怕吃辣，我们就不做辣，好不好？只要要做的就真的到底味道，好不好？好。哎，不，我啊，辣椒是。OK，会大辣很可怕吗？还好，不会，没有那么可怕。哎，看你这样子，讲都可以，你一大把就下去。哦，师傅放辣椒的气势让我不敢领教。听阿飞说，川菜是珠海最受欢迎的特色菜，因为四川人擅长变化出各种调料。对珠海人来说，川菜的魅力就在那又麻又辣又香又油的滋味，会让人吃得上瘾的。有的熟客甚至还天天光顾。属于滨海城市的珠海，吃喝玩乐无不与海有关，也因为珠海的水产资源丰富，而且海鲜个个鲜嫩清甜，来到这当然不能错过生猛海鲜，活蹦乱跳的海鲜已经成为珠海的招牌。在这里要提醒大家，货比三家，不吃亏哦。看着师傅快炒螃蟹的架势，也瞬间爆发了螃蟹香气，这一锅香辣蟹肯定不得了，很香呢。这个香辣蟹的跟我一个好朋友啊，一样在台湾也开一间香辣蟹，比起来这个香味跟它的香味其实不太一样，是不是它有一些改变，还是这个到底是哪一个味道会比较好？其实照刚刚这个师傅的烹调方式，我觉得你看整个呈现出来它的香气的部分，我跟你讲这锅不得了了。那我这个先帮你干掉。不是，我是都问你，因为你刚不是有去厨房看他们对对对，师傅做吗？对。他们师傅，你有光头吗？对，没有。啊？没有。没有，一样。老板，你不是说店里都光头，啊，师傅没有光头，而且我刚刚看有一些服务员也没有光头哎。其实现在要应聘这样子的一个服务人员，也有他一定的困难度存在。哦。对，是以前听说。以前我们连女服务员也是光头。女服务员光头，是是是是，女生愿意光头哦。可以的。这个香辣蟹，我刚刚在里面这样看这个师傅煮，而且巧了，这个师傅也是台湾人，是是是，没错，手艺非常好，对对，利落。
这看起来很辣哎、欸，其实。其实我们的炒法里面，它有分一般四川人在讲的嘛，微辣、中辣、小辣，对对对，有分就对了。对对对对，我点的是正常辣，正常一般的，就成都人的正常辣。OK 啦，想知道它是原味，也是真的，而且辣还好，辣我也爱，我先吃喽。当然。嗯，很香。可以。有后劲哦！有后劲。我刚本来想正要说，哎、欸，还好不辣，所以后劲就来了。会，而且我吃一点点。它的这个辣，真的是后来来的。然后一阵一阵一直在顶，顶顶整个口腔，你的味蕾一直在顶。好吃。是啊。哎、欸，你怎么在喝盐鸡？说不辣，但现在真的有在辣。哦，可能他给你们的应该是中辣或者是辣。没有，我跟他说，就他跟他讲说成都人的口味啊，正常味。那这是实话，这真的是成都人的正常口味。可是我觉得这个辣还好，有些人有些辣、啊、是辣到你无法吃下一口，这个是你辣到你想吃下一口，因为辣的香。因为其实我们来到珠海这两天啊，发现珠海海鲜很多，螃蟹特别多，有很有名的那个叫什么？虫壳蟹，然后青蟹、水蟹、毛蟹、肉蟹、微博的蟹，油黄蟹啊，油黄蟹，我们概念上来讲，油黄蟹是档次最高的蟹，对对对对对，真的、哦，它里面为什么叫油黄蟹？因为它里面那个软的部分黄的特别特别，特别香。你这该不会用油黄蟹吧？没有没有。这个我们这里用的是，这里有两种蟹，一种是本地蟹，对，然后一种是所谓的缅甸蟹，对，缅甸蟹，像这个就是缅甸蟹。珠海的海鲜到底有多丰富？光看螃蟹的种类就可以窥知一二。看着一只只活跳跳的螃蟹，可是全年无休，一年四季都可以吃得到，而且个个肉质饱满鲜嫩，不怕你来比较。店里的螃蟹可都是经过老板的精挑细选哦。炒香辣蟹的秘诀就是要先热锅，然后再快速用大火炒蟹，这样才能保持蟹肉的鲜美与香气。飘香四溢的香辣蟹吃起来辣而不燥，香而不腻。夏天吃了不会燥热，因为它辣；冬天吃了还有驱寒保暖的作用哦。天哪，真的是辣翻天哎！而且辣得好过瘾哦。我听说香辣蟹的美味还有一个重要的关键哦，是用酱汁在用这个来做那个辣油，嗯，哦，然后呢，那然后放了大蒜下去，用大火把那辣油煮到香，再把螃蟹下去，可以吃到它火，嗯，哦，很香哎，这个哦，待会就帮我包回去。没有问题、啊。这个是你们秘方，对不对？是的秘方，香辣蟹秘方。因为我们这是田鸡肉，是没错。他们的做法有很大的不同吗？其实做法上有，所以有区别，可是其实真正的区别并没有那么的大，没有那么的大。可是这个油多很多哎、欸。这是不是油吧？就是是，这是油哎、欸，哇，真的是辣油哎、欸。辣油哎、欸。嘴巴还在辣。所以你赶快吃，吃就不辣了。啊，好，赶快吃。而且这些田鸡都是刚刚都还是不过晚挑的田鸡、很嫩耶，田鸡很好吃，而且就是要沾油，就让我想起来有一个菜，就是也是满满的油，叫水煮系列的、水煮鱼什么，对，水煮系列的也是这样，越油越香越好吃、是这样的，这也辣，我觉得这个油如果拿来拌点面就好，这拌什么都好吃，拌什么？要不要我厨房帮你？帮你啊，不，你太客气，帮我弄一小碟就好。我们曾经碰过一个内地的朋友，最多一口气吃了八碗米饭。光这一盆吃八碗米饭？对，是。哇、那真的蛮下饭。其实我刚刚就觉得少了什么，因为一直吃其实真的会辣。真的，如果配一点饭啊面的，应该还不错。嗯。而且我发现詹姆斯应该挺能吃辣的。我就讲辣，不要停。日式它就不会辣，你一停下就发辣。以毒攻毒的意思。对对对对对，而且你喝的越冰它越辣。它越辣，对。啊、对。所以能让喝热的、啊。不能喝冰，真的不能喝冰。不能喝冰的。你吃到辣的东西，你喝到冰的，你会更受不了，更辣，会更辣，会更辣。好辣，口水一直流。可是你还会想继续吃。对，就是还会想继续吃。觉得辣，可是觉得辣的很过瘾啊。好吃，好吃。这个就怪了，哦，香港呢有很多这种捞面啊，云吞、蚝油捞面、干面有这么多、哦，
好像没有看过豆腐捞米，这个豆腐面没看过，豆腐花、豆奶，上面又写面食又写豆腐，这一定有蹊跷。有蹊跷干嘛？有蹊跷就进去吃啦。哎，这是这个老板吗？老板的女婿。老板的女婿哦。哦，你们这个店我刚刚看门口啊，又写面店对不对？又写豆腐。那这个一般我们在香港吃这种面的话，好像比较少跟豆腐放在一起。很久以前就是这样子嘛，一开始是做豆腐。哦，一开始是做豆腐，然后再慢慢把面加进去。哦，不是先有面才有豆腐，先有豆腐再有面，所以豆腐是你们这边最有名的喽。对，豆腐、豆花、豆腐。我刚进来我看呢、啊，哇，你们这边照片都是很有，这都是这个店的照片吗？这个是，这就是我岳父。哦，这就是你岳父啊。然后他是以前的普国总统。这是啊，普国总统。对对对，这就是我岳父。哦，这就是你岳父啊。然后他是以前的普国总统。这是啊，普国总统。哎呦，普国总统都来这边吃哦。这个也是。这就是爷爷，就是我岳父的爸爸。所以这本来是哦，这间店本来是摊子是吗？对啊，本来是摊子，本来是摆在路旁边，就是前面路旁边。我怎么觉得？我怎么觉得怪怪？为什么你国语讲那么好？我是台湾人。哦，你是台湾人，台湾人来，你真奇怪。那你是来这边念书，然后跟这边澳门的小姐结婚吗？是，我上网认识。上网交啊？啊，就上网，然后这边就继承了这家店吗？也是来这边去。加油啊，台湾人不要丢脸，来到这边一定要把这店继承下来，对不对？我待会把我电话留给你，回去我们台湾我们再开一家，好不好？那这个是？这就是奶奶。哦，这是奶奶是不是？对。哎呦，奶奶这是你啊？奶奶，台湾的观众 say hi 呀、啊，嗨呀、啊，同观众打声招呼，打声招呼喽，同观众打声招呼，同观众打声招呼啊，对吧？来个吧，老奶奶可以说是澳门小吃的传奇人物。这间老字号的手工豆腐专卖店，从路边摊做起，至今已有50多年的历史。店内的旧照片记录着昔日居民生活的点滴，同时也揭开了老奶奶做豆腐的历史。澳门人缓慢的生活步调，令他们对美食多了一份坚持。这样的平民美食最能贴近人心，最能衬托出当地人的生活形态。想要寻找道地的好滋味，往巷弄里去就对了。这里的美味，连葡萄牙总统都曾经拜访过。隐藏在宁静巷弄里的手工豆腐店，靠的是真材实料。这么多人慕名而来，我相信他绝对是不会让我失望的。豆味很重，因为我比较好奇的是，你从台湾来嘛，对不对？那你觉得这边的豆浆跟台湾的豆浆哪边不一样？嗯，这边我们这边豆浆是会有点焦味，有点焦味。我们是用火煮的，火煮，你的意思是炭煮吗？还是？它是用类似柴火的炉，柴油的。哎，这个豆腐花是不是？比我们台湾的豆花好吃。很滑哎哦，它除了加糖水之外，还加花奶。加什么？花奶。花奶是什么？它就是我们台湾人一般讲的面，哦，只是比较淡的面。三花面。对对对。就是一般这样，就冻奶茶在家里。对对对。哎呦，这个不得了，这个就是这边的哦，一开始就是卖这些东西。对对，是全餐菜。嗯？这个叫全餐菜。对对对，就是把我们店铺一些东西把它弄成一盘这样子。哦。对，每样每什么特色的菜都有，就是一点点的。哎，这个就是猪皮。对对对。然后这还有。这就是另外有名的鲮鱼肉。鲮鱼肉。对对对。有有有，咱香港的火锅都有鲮鱼丸。对对对。这个鲮鱼肉也蛮好吃的，它是用手工打，比较咬劲。你说这家开了60年，差不多60年。你本来做什么？我本来从事电脑。电脑，就是进入餐饮业，有什么感觉？还蛮新鲜的。进入多久？2年了。哦，你进入2年了，我已经15年了，很辛苦的，啊。是啊，做生意哪有那么简单的？老板们加油！听詹姆士说，这豆浆好喝的关键全靠师傅经验的累积，
从黄豆的挑选、比例的拿捏到制作，都经过严格把关。最重要的是，店家用柴油烹煮，会使豆浆受热不均，因此煮出来的豆浆才会略带焦香味。而另一样招牌全餐菜，其实就像台湾自助餐的缩小版，既能增加饱足感，也能让客人一次享用多种特色菜，真是一举两得。不过最令我意外的是，店家使用不锈钢的盘子来装菜，让人想起了阿嬷的味道。我想全餐菜所代表的意思就是家乡味，让你吃在嘴里，暖在心里。店家坚持的传统味在这里表露无遗。看着进进出出的客人开心的吃着，我想也是老奶奶最大的幸福吧。哎呦，这个就是刚刚在外面看到图片的那个，对，有名的豆腐面。豆腐面是不是就这个？这一定要吃！我刚刚是在门口看到这个面，吓了一跳。对啊，一般在香港很少看到这种面跟这个豆腐搭在一起。这面是手工做的。你们自己做的吗？隔壁面家做的。有。我刚刚走过来有看到很多这样一坨，很好。那也方便的哈。这个要这边卖面，隔壁店家拿然后蒸的豆腐这样搭出来的。那是都谁发明的？你越怪越明。这是从我们。岳父的爸爸那边慢慢就爷爷那边住下来。可以加点醋。加醋对不对？对，加点醋味道好。你很常吃吗？店里面的面每天都会吃吗？你喜欢吃吗？还蛮喜欢。真的哈。这面在台湾吃不到。吃不到啊，有啦，可是没有那么好吃啦。台湾现在陆续有一些。这个香港人过去那边开这种面馆，是面没有那么好吃的。真的要加红醋。它本来的味道有点像，就是我们一般吃的这个港式的这个云吞面的感觉，哦。可是红醋加下去之后呢，它的甜度跳了一倍上来。最让我好奇的就是这个豆腐，这是跟面一起吃吗？还是分开吃？豆香味，满满的豆香味。我跟你讲，你这个豆腐学起来，你以后啊，什么叉和什么豆浆都不是你对手。哦，这个那个岳父有没有说学多久会出山呀？没有啊，所以你还可能还有得学啊。哦，真的加油啊！为了我们台湾广大的观众，对不对？有机会可以去台湾，对不对？脏话没关系，反正有可以吃得到比较重要一点，对不对？这一定要去，这一定要这个，你若有时间来澳门，不要怕多花时间，巷弄里面多走一走，只要看到生意还不错的，进去试试看，你一定会看到很多让你惊喜的点，吃到一些让你觉得非常棒、非常美味的一些小摊子也好，餐厅也好，真的不要怕浪费时间，多逛一逛，多走一走。没错。步行是认识澳门的最佳方法，用心停、看、听，一定会发现新事物。店家的豆腐坚持用传统方法制作，以黄豆磨制，拒绝加入石膏粉，因此制作出来的豆腐才会滑嫩绵密，又充满浓浓的豆香味。豆腐的制作也是全凭真功夫，当豆腐表面开始凝结成豆花，右手轻轻触碰，感觉有弹性时，这个时候就要用木板重压，将水分完全挤出，让豆腐的质地更加紧实。每个步骤都要确实，不可马虎。连分店的豆腐都要由总店制作，再由老板亲自护送。以这样出色的豆腐作为主角，全新感受，让人精神为之振奋。再加上特调卤汁和大骨高汤的加持，让美味更上一层楼。最让我痴迷的还是豆腐那淡淡的焦香味与滑嫩感，整碗面的平衡感非常好，让人停不了口。澳门小吃真的是太棒了。你知道这是哪里吗？你看那个，还有那个，还有后面那个，没错。澳门。你们是同学吗？还是同事？同事。同事啊，在哪个公司上班？那不能讲，对不对？啊？可以啊。哪个公司上班？台积电。台积电。台积电，哇！
捞到宝啦啊！最近怎么样？你觉得我们台积电最近怎么样？所以你们现在有年假是不是？年假，对啊。还是你们是上一波的裁员被裁掉了？你有想过在台湾开一家光伏香辣蟹？有，有嘛，对不对？我想，我建议你可以开在那个市营大道附近那边。哦，行，没问题。以前香辣蟹开在那边生意还不错。嗯，你这开好不好不会输。是，对啊。我没有说真过程哦。边吃边玩，边玩边吃，下个礼拜美食继续大三通。